醒獅彩青賞識是本人根據多年對醒獅文化的學習、教學和研究所得，進行一個階段性的總結，以及對一些流傳下來的資料進行歸納整理，希望通過總結經驗繼續推動這個舞獅運動的發展。醒獅彩青賞識的內容呢，就包括有醒獅的源流、獅頭的製作、開光儀式、舞醒獅的禮儀和會獅的禁忌等等。醒獅彩青賞識的編著工作呢，自2007年已經開始籌備了。在這個資料的搜集和考證的過程中呢，使本人加深了對醒獅文化的理解和認識，但是因為水平所限呢，如果有錯漏和不足的地方，還是請各界的朋友多多指正。最後藉此機會對各方友好和同道的關心支持，尤其是羅良體育總會對經費的贊助和出版，表示衷心的感謝。醒獅情場獻瑞，恭祝各界百業興旺，四季平安。